大家好，伟力空又回来了。伟力空现在呢摆了5架的直升机在这边给大家看。我们前面给您讲，现在跟你们讲，这5架都是 V911系列，但是呢，他们因为那个出厂的这个时间啊有先后之分，所以在市面上可以分为三类，这三架啊。蓝、橘、红这3架是一类，是在中期，更早初期啦，911还有其他的颜色啊，那个接头也很不方便啊。再来呢，它变成那个黑色的头了之后呢，那个接头变成黑色头之后，出了这3架，这3架都是911最早期的叫911系列单纯的911系列，红色、橘色。跟这个蓝色这个机翼是我乱接的啊，乱接也没有关系，我紧较歹看俩，拢会不会理吼。你喜欢把这个机翼把它改成其他颜色都可以只是会长得不太一样。好，再来再进化一点的版本，它叫做911之一911之1这一台啊，其实跟这3台构造通通一样，只有上面的烤漆颜色不一样，还有它配备了。后来这个先进的精准型遥控器可以切换左右手，还有反日反美手，就是 Mode 1到 Mode 4全部通通有的911之1系列的911之1的直升机啊，这一台跟这三台，也就这4台，他们都是同一家族的，所有的里面的零件完全通通一样通通一样。好，最近出来的就是这一台。这一台，伟力空一直在推的这一台911之2。那911之2跟这个911跟911之1有什么不一样呢？它的只有3个地方改。第一个就是这个主架，以前的主架呢是这一种，软软的，所以飞久了之后啊，这个会因为点那拢就打开了，就开的好像一只虾子趴在那边，人家称为软脚虾。最近出的是这一种911之2，它的主架呢用比较厚实的这个材料把它做起来第一个脚架不一样，第二个这个尾碳管跟这个主架连接的地方以前只要尾马达坏了，我们有2条路可以走，第一条把尾碳管跟主架全部都拆掉换掉。连尾马达一起换，规组赶完了不然就是这样。伟力空找一下，我那一台不知道摆哪里去的，在这里，找到了。安尼敢看有？好，从这一个地方就是尾碳管跟这个主架连接的地方把它割开来，它揉嘞，因为它本来就只有用那个3秒胶粘住，然后把它摇一摇久了之后，越摇越大力。当然尾马达的这个焊接那个线，我们要先焊开，就抽出来，然后再把尾马达换掉。可以换，很麻烦，尤其你如果心急一点的换好了，上去马上上胶来背，结果这个尾碳管呢，它那个胶还没粘好，等一下又歪掉所以这个可以换，但是会有一点麻烦。好，最后一个出的就是这个911之2。刚刚讲这个地方不一样大家看一下，如果你手边有飞机也可以看一下，在这个齿轮的上方，它有一个螺丝，我们只要把齿轮、主架脚架先拆下来，直接就可以把那个螺丝松开。松开以后，就直接可以把这个尾碳管给抽出来，就可以直接换了。不用破坏它原本的架构。但是这个911之2不是完全都没有坏处因为它的重量有增加。第一个，主架的那个里面的材质变了；第二个，这个起落架的材质也变了。伟力空实测的结果，多了大概1.3公克。这1.3公克对这个飞机来飞，其实会有一点影响的。
但是因为它脚架在做的时候啊，已经把那个重心重新再抓过了，哦，重新有把它抓好，所以呢飞起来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，没有太大的感觉啊。要说实在的哈，这一台会比较好飞，这一台真的会比较好飞，这一台你有经验了之后才会觉得它好飞，一开始的时候可能啊尾力空都会帮你调好，所以你不用怕。如果没有调的啊，回去啊很快就滴塞就撞击了。好，这是这几台啊，4台5台飞机不一样的地方，这4个是一类，啊这个是一类。好，再来介绍一下遥控器。上次啊没讲清楚，有一些飞友他说，尾力空啊，你不是讲迄个精准型遥控器啊，2个拢同款的。尾力空伊当初讲同款的意思是讲，你要换倒手啊正手，要换反日反美手的操作是同款的，不是2个拢同款的。好，这2个长得都一样。那我们打开听听看，这是 V911精准遥控器的声音。好，这个是4动的，它刚刚在哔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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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哔，是在找飞机啊，找直升机跟它对频啊，所以对频它是这个样子的对频。来，再来我们开这一台，这一台是那个 JD385F180啊，这些小4轴尾力空特别近的这一个精准型遥控器，我们打开，它只有哔哔2声，要对频，跟其他的小遥控器一样往上搬，这样子完成对频。这2台外观完全一样，因为你都可以看到它是 WL Toys， 就是伟力玩具公司所出的。跟大家讲一下，偷偷讲哦，你们敢把人讲哦，这个是那个伟力公司它出的 V2 系列里面最高档那个遥控器，也就是 V222 有空拍功能那一台的遥控器。V222 伟力空也要出了呢，还没有，因为后勤工作都还没有完备，你们再等一下，伟力空会给你们一个惊喜。好，这2台遥控器看起来一样，只有液晶萤幕长得不太一样啊。事实上，2台呢可以遥控的飞机完全不同哦。哦，不要说伟力空，我甲你买这台啊，那 V911袂飞你，啊，所以都不敢看，说袂飞你哦，不一样的，不一样的。哦，请大家把这个地方弄清楚，不要以为伟力空要骗人，伟力空是讲不清楚，没有骗人哈。好，